最近，一起严重的食物中毒事件发生在我国，一家人吃了一顿酸汤子，9人都吃了，9人全部死亡。事发当时，那些酸汤子已经在冰箱里冻了1年，这引起了多人恐慌，纷纷表示家里冻了很久的肉、熟食都要赶紧扔掉，不能再吃了。其实，很多人都从新闻的报道中得出了错误的信息，食物中毒时有发生，由此次事件中比较菌酸引起中毒的，多为玉米面制品、变质的银耳、变质糯米粉等淀粉制品，而且事件中的酸汤子属于发酵食品。酸汤子就是一种北方的发酵米面制品，用玉米水磨发酵后做的一种粗面条样的主食。在酸汤子的制作过程中，最重要的是用冷水浸泡发酵，如果原料污染了椰毒假单胞菌，在发酵过程中就会产生名为米酵菌酸的毒素，误食含有米酵菌酸的食物后，就会出现上腹部不适，其他的表现有皮肤会出现黄染、皮下出血、血尿、少尿，还有意识不清甚至休克等，致死率高达 40% 以上。所以对于含有木耳、马铃薯、糯米、甘薯淀粉等的食物，不要存放太久，明显变质就一定不能再吃了。如果出现这种症状，要及时催吐，尽快就医。所以自制的发酵制品是比较不安全的，很多人以为跟冷冻1年有关，这种说法其实是错误的。冷冻是一种非常常见而且有效的保藏方法。冷冻与冷藏不一样，冰箱的冷藏区温度大概在4摄氏度左右，虽然能抑制一部分微生物生长，但也仅仅是减弱了微生物的活性，它们仍然可以附着在食物上面让食物变质。冰箱冷冻区的温度基本在零下，冷冻温度一般在零下18摄氏度，微生物一般都会被杀死或无法生长，陷入休眠。因此冷冻的食品只要不拿出来化冻，就可以保存很长的时间，1年也是没有问题的。不过虽然冷冻不会导致食物变质，但在冷冻条件下保存的时间越长，食物口感变化越大，冷冻肉类会产生失水的情况，这样肉质就没有那么软嫩饱满。所以建议大家不要真的将肉一直冷冻。你怎么处理发霉的米面制品呢？不妨在下方评论中留言。如果觉得视频不错，记得关注和转发分享给你的亲朋好友。